孩子没救了，我疯了！狂魔哥连夜润某音，我子昨晚预告说今天要整个大火，结果今天一开播就挂了个最后一天直播的标题，给人一种魔子今晚就要祭了的感觉。结果大伙都让他给骗了，这小子直接抛下旧主，连夜润去某音平台了。所有孩子都一搜索狂魔哥解说，孩子没救了，我疯了！众所周知，某音21号开放王者的直播权限，魔子说润就润，面子什么的对魔子来说哪有流量香啊，毫不犹豫就做了三姓家奴了。最搞笑的是昨天魔子还在评价陈泽，表示做人要有契约精神，滔滔不绝讲了一堆大道理，结果自己跑得比谁都快。那不是你违约在先吗？你违约在先，那确实就是说什么呢，就是你是没有契约精神的，对还是不对吗？是不是兄弟们？孩子没救了，我疯了！海的对面是豆浆，魔子其实可以考虑冲一手国服吕布，毕竟两人的波长完全吻合，都是三姓家奴。